防盗门开关的时候噪音特别大，打油也不管用，该怎么解决？哇塞，这个门开关噪音特别大啊！客户自己打了油，但是不管用啊。咱们现在来分析一下这个问题啊。首先我们看这个门的缝隙，上面缝隙是很正常的，到这儿没有缝隙了。这就是门出噪音的主要原因，它是门框和门扇摩擦。很明显就是这里磨，这里是没事的。再给大家感受一下。哇塞，这种问题也是非常好解决啊。先固定一下，不要让这个门乱跑。首先用一个5个的内六角扳手拧这个的时候，就怕你们拧过之后，我们就是说使劲怼着里面，这样还能勉强拧得动，看啊，要不然又滑了。拧的时候一定要使劲攥着劲儿，把这个稍微拧松一点。把它拧松了之后，给它稍微翘一点。对，因为它下面蹭。哎呀，滋个的，老难听了。对你这个有点扰民。拧一点之后，咱们先不用拧这2个小的，先把大的拧紧了试一下，因为这个小的拧着拧着，我帮你拧，自己来。那我自己来吧。OK， 现在咱们这儿就有缝隙了，就这么一下，现在缝隙一样了。行，开吧。OK， 现在一点声音都没了。行。京东的来滴油，滴油还好他没调这个，他调我都怕跟拧滑扣，拧这个一定要有技巧，乱拧的话这个就废了。咱们再给它上劲儿，上劲儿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拧到稍微拧不动就千万不要强行拧，不然把这个就拧滑丝了，滑丝了就废了。主要还是靠这个拉上劲儿，这个套筒给它上劲儿就可以了。行，姐姐你试试吧。好。哎呀，你这手挺巧呀。没声音了吧？没有声音了。对，它以前就是这个位置摩擦，静摩擦是吧？对他们来打油的话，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因为是门框和门扇之间这个地方缝隙小，它蹭，这打油打的可不少。打了好多油，找了2次人来，都是按这个方法，就没有人说过是2回都是打油，你还让他们打？没办法，想着他有第1次打完稍微缓解好了一点点，但没几天他又坏了。第2次打完他也没要钱，他说这个打完油没效果，然后就走了。然后走了。